Costco 现在多了很多美食小吃，他们到底怎么样？让我一探究竟，买一些回家开箱试吃一下。那chicken taco 好吃吗？这款 chicken taco 是 Costco 的常驻美食，今天买一份回家试试看。好吧，来一个。这个 Costco 买的 chicken taco 里面有 chicken， 有这些沙拉、cheese， 还有沙拉酱，还有这个一个饼，这个 tortilla。打开，这就有点辣，有点辣的。番茄辣椒酱。这个是柠檬 cream， 好，先把这个拿出来，要吃多少先拿多少。哎，稍微微波了一下。这饼也放多么大，这个是打过了，很烫。这是一个打了半分钟的一个面饼，这鸡肉打了2分钟，加上一点酱。放上点 cheese， 放上点青菜，呀，对了，不够味，等一下再试一下尝一下，这种饼。有点干，当个早餐吃还是可以的。